又是一港牌车，刚刚进店的，看到没有？这车就纯粹的牧民过来做保养，所有 X5、F15、F16柴油版、汽油版的都是一个通病，就是什么呢？我们来看一下，这种很多地方它会很少去检查，看到没有？看到没有？前差速器这么松旷了，而且还是伴随着这个漏油啊，这漏油漏的还非常严重，看到没有？啊，这轴灯都明显的坏掉了，看到没有？这怎么开？这种有时候啊，车辆来到店里面，在检查的过程中，不是说你针对性的，哎，你做保养，只是做保养，而且伴随着什么，要同时的做一个全方位的检查，就是做到什么，车一来，你把它全方位的检查了之后，不要天天来修车，把问题所有的解决，这才是我们做修理工的一个根本。像这种港车，这种不是两地牌的，它一般都是要提前预约，来一趟是非常不容易的。这个你看，这里面这个油。这个是磨出来的粉，这个是开起来跟轰炸机一样，你没感觉到吗？开起来轰轰轰响，100%。因为我们昨天就换了一个，看到没有？昨天一个港牌在这里换了一个这个，这里面磨坏了，要么两种原因：第一，油加错了；第二，这个螺丝没拉紧。要多久？今天拿不了，必须要到明天。没办法，不要跑了，这个已经烧融了呢。你这个油，你平时上次在准备的过程中没换油吗？要么就油加错了，要么就是这个螺丝松了没给你紧，导致它松旷了。磨损了，异常磨损。这个以旧换新，这个便宜。差速器前面的差速器，拆这个要把整个前桥两边的悬挂全部要拆掉，才能拿得出来。这个是光拆跟光装就要1天，因为你是4驱的嘛，后面一个传动轴，前面一个传动轴，它是60:40的驱动力这样分配，所以它这个是驱动2个前轮爬的。你像我这个 mini 看到没有？这个 mini 也是一样的，就是一个异响，换了一个，这是原车的，就是响。发过来又不行，重新又买了个全新的给它装回去。那你帮我跟那个油水都帮我打好，全部给你看一遍了，好吧？因为港车那个到期了，我忘记去续了，还有等3个月才能再上来，3、4个月。这个不能跑了，这个涉及到行车安全了。明天能拿吗？明天晚上，那我就帮你把全车再看一遍，那你就不要在这等了，我等下发信息给你，哪有问题？叫外卖了。哦，先吃点东西才。耶哦，我们有客餐呢。我叫了。啊？我叫了，我点好。那你坐下，不好意思，我不知道你没吃饭，不好意思啊。来一次不容易，一次就要给人家弄好，这是责任与义务，这也是职业素养。